岁闪婚初恋男友，两年后就离婚，她的爱情故事仿佛电视剧。令人不敢呼吸的灾难惊悚片，海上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电影《海雾》取材远洋船只口耳相传的禁忌恐怖事件，片中吃人怪物靠后置特效打造，演员柯佳嬿大部分的时间都在跟空气对戏。大自然是会反扑的，我拍的天数虽然不多，但是没有一天是干的，每天都要淋雨，都是雨戏，雨戏非常的多。柯佳嬿演技自然，不用太多台词，一个眼神，一个表情就很到位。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里，人海里相依。穿越烧脑剧《想见你》，收视率带来超人气，不止让观众印象深刻。34岁的他要演17岁高中生，剧中挑战一人分饰两角，实力派演出获得评审肯定，入围第55届金钟奖戏剧节目女主角奖。我们还是学生，骑机车是违反校规的。拜托，你不要用这么震惊的语气讲这么好笑的话，好不好？赶快上车啦！今天不是学校还要考试吗？再不上车，我们两个都会迟到。其实这是柯佳嬿2度问鼎金钟了。不是我自大，我蔡环真在旅游界小有名气，跟我交过手的人，尤其是女人，通常都会在背后骂我：“你这个逼！”没错，我就是一个不管什么事都必须取得成功的必娶女人。2016年演出《必娶女人》，蔡环真击败强敌杨谨华，夺下影后大奖，也打破花瓶形象。曾经我对自己正在做的事情很怀疑、很困惑，今天这个奖对我来说真的是非常大的鼓励。柯佳嬿出道前是幼儿园老师，在台北捷运被星探挖掘，进入演艺圈是为了兴趣，也是因为父亲过世，想照顾两个弟弟。出道就拍天王 MV， 请求外形受到注目，也有更多表现的机会。今日温泉旅馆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我们这边是第二银行。本旅馆今日暂停营业，请在听到哔声后留话。哔。他可以很宅，很搞笑，演技没有偶包。身为上班族的我，忍气吞声，忍辱负重，耐操耐劳，天天加班不含泪，长官乱骂不还口，省吃俭用，从有限的薪水里存到我人生中第一个100万。出道14年，尝试过各种角色，每一次入戏都用心感受角色的情绪，磨出演技，演练就出演什么像什么的功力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随便。我一个当事者都不想追究，你目前想追什么？新对象有一点太多了。我那几天很常梦到你。星途发光发热，但感情路曾经跌跌撞撞。18岁时跟初恋男友登记闪婚，年纪太小还不懂爱，2年后就离婚了。没想到最后是在戏里碰上真命天子。奇怪，公司车什么时候不保养，偏偏今天保养。这样才可以跟你靠更近。因戏结缘认识艺人老公昆达，爱情长跑5年登记结婚，柯佳嬿嫁给爱情。那有生小孩的计划跟大家分享跟报告一下吗？ 那今天晚上啊，果然变得人气瘦。你刚才喝了吗？经历一次婚姻失败，柯佳嬿更知道自己要什么，追求的是平淡简单，愿意跟你浪费一生的人。戏如人生，也像是他的爱情。像他说的，青春本来就是没什么理由，能回头看就是喜剧。用尽了逻辑心机推理爱情。记者郑义珍、陈旭毅采访报道。